看呐，悠悠、巴托和艾莉正在搭积木，一个接一个的放上去。你们好，嗨！看上去要塌了。对不起。干得好，悠悠！现在该巴托了。悠悠摆了一块，巴托也摆了一块，现在该谁了呢？你们谁能告诉悠悠下一个该轮到谁了？艾莉，该轮到艾莉了。哦，天哪，这可真是一个大喷嚏，是不是？这就对了，让我们再搭一个积木塔吧。干得好，巴托！现在该你了，艾莉。艾莉，哦，糟了，又要打喷嚏了！哦，天哪！啊，不错，再来一次。好了，放上去了。现在，巴托。巴托，巴托，巴托在哪儿？你能看见他吗？悠悠。巴托，我们找到巴托了，真棒！再来一次。该你了，巴托。巴托，哦，天哪，可怜的巴托，他还好吗？
巴托，不要这样大喊大叫。但是巴托，艾莉又不是故意打喷嚏的。人还有大象，偶尔都会打喷嚏，祥人也忍不住。我想悠悠一定想帮帮艾莉，你做得真棒，悠悠。艾莉有些不舒服，看来艾莉可能不想接着玩了。好吧，让我们想想，要是艾莉不舒服，她应该去做些什么呢？你们谁能告诉悠悠，怎样才能让艾莉舒服点？上床休息。对，艾莉现在应该上床去，感冒了就要休息。也许艾莉睡一觉就会好多了。不错，现在你们可以不用担心打喷嚏了，去搭你们的积木塔吧。哦，天哪，巴托大概也感冒了，当心！好吧，再见，下集见。